已经到达下网的位置了，现在开始起第一网。哇塞哇塞，好多，好大把网，2个人抬不动哦。哇，全部都是红海蛇哦，几乎都没看见什么鱼，全部都是这种海蛇来的。人家收网都是鱼爆网的，我这个是红海蛇爆网啊，还没到网呢，估计有上千斤哦。大哥他们还在那里拉，等他们全部到完再分拣了。本来我们这个网是下来抓鱼的哦，现在变成全部都是红海蛇了。不过红海蛇也可以啦，量多也能卖钱。哇，这里有个香水水母诶，这种